哎，大哥，这里打点井水吧。井水可以吃吗？可以吃啊。好，谢谢。看到您这里正好在。这边有一条路，这边还有水，咱们看一下。这边在搞绿化呀，难怪有人呢，停车的。这边露营也可以啊，可以。朋友们好，现在是下午的4点钟。哎呀，终于找到一个这个田的有一个空位置，就在这里露营做饭吃了。哎呀，进入深山老林了。啊，只有那前面有一个小村庄。啊，现在已经进入广德市境内了，但是离市区还有30公里，还早。在这个田这里没有柴火呀。开饭了，朋友们，终于开饭了。现在4点半了，4点半还有太阳。小乔，等一下啊，等一下给你吃。这个莴笋好香啊，好吃。
朋友们好呀，饭吃过了，这里收拾好了。我想现在现在是5点钟，6点半天黑，太阳还在天上，还有1个半小时。1个半小时我不想在这里露营了。这个是田边，田边的话，然后上面是高速公路，车来车往会有点吵，呜呜的响。我想再继续赶一点路，看看前面有没有人家。虽然这个是大山里面，那里面有几户人家，一个小村庄，看看有没有7、8户。我还是想往前面走。还有1个半小时天黑，咱们赶1个半小时的路，赶到哪里是哪里。进入235国道。到国道上面来了，这个马路啊不平整，中间是凹的，两边是凸起来的。我骑在这个中间这个凹的地方，人家在打水，我也去打点水。哎，大哥，这里打点井水吧。井水可以吃吗？可以吃啊。好，谢谢。看到您这里正好在。双料吧。好，谢谢老板。哎呀，好水。这里有2个充电桩，不知道我的车能不能充，我去看一下。哈。这是充汽车的吗？我看看有没有小头的。这个都是大头啊，这个大头的，太大了，不能充，算了。这个镇上还有一个大商场啊，4季华联。这里路过广德市第3人民医院，在医院里面能露营，医院里面有充电桩吧？这个电充在这里，插在这里，7号。哎。7号，我这个充2块钱就够了，确定。等一下。今天又可以泡脚了，这个水好烫。昨天也是在那个医院，第4人民医院，那个是叫宣城市，这个叫广德市第3人民医院。这个医院好一点，这个我可以在这个医院睡到天亮。朋友们好呀，到小房车里面来了。到小房车里面来就感觉很温馨啊。所以这个小房间里面，两边的窗户都开缝了。今天大概骑了60公里左右，到广德市还没到，但是这里已经属于广德市了。这里是广德市第3人民医院，从宣城第4人民医院骑到这里，将近60多公里，到市区要85公里，所以说还有20公里。本来今天晚上那个时候是在那个田边啊，本来是在那个田边去那里露营的，但是总是感觉有一股莫名其妙的冲动，
总是想走，那我就走了，那种感觉就是莫名而然的就来了，就是想走。那走着这里也挺好的，这里约了，谁知道这里会有一个医院呢？这个医院门打开了，就进来这个到这里来充电，又有热水，是吧？又有电，这里面露营又安静又安全，还有路灯，又放心，运气也特别好。这2天骑的也比较快，想早一点到江苏那个厂家，早一点去把车子弄了，到时候在路上骑起来也比较放心一些。毕竟这辆车也是2手的，然后在前任也是3手了，我是属于3手了，在前2任手里也不知道他们怎么搞的，反正搞了一堆问题，到我手上来嘛就存在问题。厂家联系了嘛，他们就说那就过来吧，过来到厂家帮忙弄一下，到时候骑在路上就放心一些了。这个车子的质量是真的没得说，朋友们，虽然它有一点小毛病，但是这个它一弄好，真的你骑个1-2万公里一点事没有，就是在路上螺丝都不会松一下。只是这个我这是特殊情况，等我去厂家搞好了之后，真的这个车真的没得说，质量很好。经过我骑了差不多1000多公里了，1000多公里就是那个链条没有任何其他问题，然后就是那个异响的话，厂家那边他们会弄好，那个链条他们也会那个弄好，可能是松动了，是怎么回事？现在有点松，链条有点松，到时候我也不知道怎么调，反正也快到了，还有100多公里了，180多公里了，很快3-4天就可以到了，到了就好了。这个车子也要整一下，那个轮子也要搞一下，那个轮子换成他们的厂家的那个3轮车的轮子，换大一点的皮，一样大的，就是走起来啊，它就是说那个惯线一样的，这个太小了，那个快嘛，这个慢，对吧？那个快你这个慢就拖住它了，就费力又费电，所以说就有点不好。反正哎呀，只有3-4天了，这几天就特别的想骑快一点去厂家，所以说骑的比较猛了。